皇上，你还记得大明湖畔的夏雨荷吗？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新宇，我又来了。今天呢，我要戴着我这个墨镜，带大家去看一下大明湖畔。出发！我现在呢，已经到达了大明湖。进里面看一看，这个呢就是大明湖畔。从电视中了解，当年乾隆皇帝呢，这个脚都给磨秃了皮了，不溜达了，然后再找个宾馆，今天继续在宾馆住一天，因为济南的天气实在是太闷热了，车里根本就睡不了。